啊，很热还。如果有的人呢，把锯劲拉不直，数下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啊，这个地方有2包子，有几包子，这就平了，就把我的锯口炒平了。 要按正理说刮啊，肯定是刮上了。看这个地方挖，它就刮不上。而且里口没缝，不能说我刮的料准吧，应该勒那么一道。啊，几包子就够了。 哎，这就完活了。从这块再画一趟，啊，这画一道，紧接着又一道，这又一道，刀子从里从外的。我现在打这个眼儿，大伙看看，这是一招的。 完了之后呢，给这掐一刀子，就几下的事儿，规矩的落实了。但是这绑子也落实了，千万，你要是原先的伸进去拔出来，那就没必要了。看看。 这样啊，有点高。完了之后呢，把这要跟齿对正，一点儿都不能差。你差了，它就别的活就要出问题了。今天打这个，打这个，打这个，打这个。